老表，你等一会儿，我问恁个事儿。恁家冰箱里一打开，有没有啥怪味儿？俺家的电冰箱，我看着的也不脏，每次打开的冰箱门，这熏得我胃里慌。不知道原肉坏，这还是原烂台，反正咋喂的那个味儿，它都是有点白。我用了洗洁精，又洗又是清，我又试试的柚子皮，闻着的还不中。讨厌那个老表，他解决了我烦恼，给我2瓶的这玩意儿，用着的是白好，冰箱里不再臭，他还能去网购。视频下方的购物车来下单，赶紧动！